大家好，欢迎收看美国之音11月15号星期五的 VOA 卫视，我是肖寻。非洲国家冈比亚宣布和台湾断交。那么在今天第一个小时的 VOA 卫视新闻中呢，我们将和台北进行连线，介绍台湾方面的反应。另外呢，菲律宾遭受强台风海燕侵袭之后，国际社会积极提供援助，美国派出航母帮助救援，同时中国的姿态也因为两国之间的领海争端而让外界关注。今天呢，中国媒体看世界的时间里呢，我们将谈一谈中国媒体在这方面的反应，欢迎您收看。首先呢，带您关注一组国际新闻。菲律宾政府正在为其救助台风海燕灾民的工作进行辩护。在遭遇这场造成人员伤亡的台风一个星期之后呢，许多灾民仅仅收到了非常少的援助，或者根本没有接受到任何的援助。菲律宾的内务部长罗哈斯星期五的时候说，遇到现在这种情况怎么做都快不了。罗哈斯在被风暴摧毁的城市塔克洛班讲话的时候说，灾民的需要是大量和急迫的，不可能是每个人都能够顾及到。菲律宾救灾委员会负责人罗萨里欧星期五对记者说，官方得到的台风死亡人数已经上升到了3621个人。与此同时，美国海军星期四展开大规模的救灾行动。美国航母乔治华盛顿号和舰队的另外七艘美国海军舰只星期四早晨抵达塔克洛班市，开始向这座遭受严重破坏的城市运送水和紧急配给。巨大的美国海军医疗船仁慈号也正在紧急地准备起航，预计几个星期之内将和英国的航母卓越号一起加入这支紧急救援舰队。那么有关菲律宾的灾情和国际社会的救援努力，我们在稍后的节目中会有专题报道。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美国总统奥巴马星期四的时候敦促国会，在国际社会试图与伊朗就他的核项目达成协议之际，不要对伊朗施加新的制裁。奥巴马说，对伊朗实施新的制裁会破坏谈判，而且也没有必要增加制裁。奥巴马还警告说，虽然有可能达成协议，但是美国不会改变底线，那就是国际社会必须确认伊朗没有研制核武器。美国的财政部长杰克卢星期五，也就是11月15号，在北京会见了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还有副总理汪洋。双方呢，针对美国的劳工和企业在中国的市场规范进行了讨论。杰克卢也是中共18届三中全会之后第一位访华的美国高级官员。下面呢，我们来看一下美国之音 VOA 卫视新闻的电视报道。美国财政部长杰克卢表示，将与中国领导人讨论中国经济转型和汇率改革等问题。美中两国会谈的内容广泛，其中还包括对伊朗和朝鲜核项目实施制裁。这次中国访问是杰克卢亚洲之行的一部分。在抵达中国之前，他已经访问了日本、新加坡、马来西亚和越南。杰克卢亚洲访问的重点在于推动美国和太平洋国家建立自由贸易区的谈判。中国还没有加入美国的跨太平洋伙伴关系的谈判进程，这个伙伴关系的目标是降低贸易壁垒。美国之音 VOA 卫视新闻的报道。日本呢，已经宣布大幅度的降低他们的温室气体减排目标。日本的内阁官房长官菅义伟星期五的时候对记者说，新的目标规定在2020年之前将温室气体排放量从2005年的水平减少3.8%，而之前的目标是在2020年之前将排放量从1990年的水平减少25%。新的目标意味着在1990年的水平上再增加3%。菅义伟说，过去由中间偏左政府制定的减排目标不切实际。2011年3月的地震还有海啸造成福岛核电站反应堆熔毁，此后日本不得不重新依赖矿物燃料能源。美国前总统肯尼迪的长女卡罗琳·肯尼迪15号抵达日本，展开美国驻日本大使的职务。接下来是 VOA 卫视新闻的报道。55岁的肯尼迪是美国第一位女性驻日大使。他在演说中期望自己能够继续父亲的遗志。他说，能够延续我父亲公共外交的理念，我感到很骄傲。他曾经希望成为第一位访日的美国总统。
能有机会加强美日两国的关系，这对我来说是一份特殊的荣耀。肯尼迪将于下周在日本皇宫正式宣誓就职。美国之音 VOA 卫视新闻报道。您收看的是美国之音在美国首都华盛顿为您现场直播的 VOA 卫视新闻。冈比亚总统办公室星期四的时候宣布，冈比亚将和台湾断交，立即生效。冈比亚的声明说，本着战略国家利益做此断交决定，但仍将是台湾的朋友。冈比亚这个举动呢，将会危及海峡两岸日益渐暖的关系。从2008年以来呢，海峡两岸外交休兵，并且签署了一系列的经贸协议，两岸的关系日趋渐暖。冈比亚呢是这个星期宣布改善和中国关系的第二个非洲国家。圣多美与普林西比星期二的时候宣布，中国将在这个国家设立贸易办事处。圣多美与普林西比没有表示和中国的新合作是否会影响到它和台湾之间的外交关系。中国16年前，断交的圣多美与普林西比，中国在16年前和这个国家断绝了外交关系。那么台湾在外交领域又损失了一个邦交国，不过中国的外交部却罕见的否认中国曾经主动的去挖台湾的外交墙角。那么中国的外交部发言人，秦刚是怎么说的？我们也是从外媒得知有关的消息，之前中方与冈方没有进行过接触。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坚持一个中国原则是国际社会的普遍共识，支持海峡两岸和平统一是大势所趋。好，对不起，刚才这是中国的外交部发言人洪磊，不是秦刚。那么台湾方面呢，对冈比亚和台湾断交也表示遗憾。有关台北方面的反应呢，接下来我们就连线人在台北的美国之音的特约记者张永泰，请他来介绍有关的这个消息啊。永泰你好。那么刚才我们看到这个新闻这个消息，那么这个消息传出了以后，台湾政府方面是怎么样反应的？好的，台湾的外交部对于这个消息似乎是有一点措手不及。那么他们在这个早上召开的记者会那么解释了就是说这应该是冈比亚总统贾梅他个人的这个行为跟个人的决定。那么台湾外交部并没有批评中国挖台湾的这个外交墙角，那么也强调了就是马英九总统的这个活路外交是并没有和这个断交事件有所关联的。那么外交部呢，他在记者会当中只开放了两个提问对于记者不断希望能够知道是不是有中国因素的影响，或者是是不是在援助冈比亚的这个金钱上面是不是出了问题等等，外交部都不愿意做正面的回应。不过稍后呢，台湾的外长林永乐有一些说法，我们接来听听看。我认为这个案子到目前这样子看起来，应该是贾梅总统个人的一个决定。我们跟这个冈比亚之间的这个双边的合作关系，不只是他个人呢，是一直很积极的在跟我们来合作，甚至呢他也将我们两国之间的合作关系呢都有回报给冈比亚的政府。事实上呢，他也认为冈比亚的政府跟人民呢一直呢都认为呢我们台湾中华民国呢是冈比亚最好的盟友。好的，那么除了外交部的这个说法之外事实上这个台湾的行政院长江宜桦呢在立法院接受质询的时候也做出了答复他说在冈比亚宣布这个消息之前真的是毫无所悉那么台湾方面不排除任何的可能。那么现在呢他已经指示了这个台湾驻冈比亚的外交人员要尽快的做一个调查，然后交出相关的报告。肖群。好的，我们知道星期二的时候呢，台湾在非洲的另外一个邦交国叫圣多美和普林西比呢也宣布在那里设立这个中国经贸办公室，但是他们也没有表示说要和台湾断交。台湾对这方面有什么样的反应？好的，台湾官方倒并没有做出比较明确的回应不过在立法委员方面超级立委都有这个意见跟看法。像是我今天采访了一个记者会那么在野的民进党立委林佳龙他就认为了有关于圣多美普林西比的这个动作呢跟冈比亚的这个断交的宣布呢，他觉得都不是单一事件他有点担心的可能会出现骨牌效应，也就是说
他非常的质疑这个马政府的这个葫芦外交啊，就是虽然希望这个两岸呢、啊、能够在外交上面呢不要在这个拼个你死我活，也不要挖这个对方墙角，也不要搞金钱外交，但他认为呢这个政策已经失灵了啊。那不过在这个执政党方面的这个立委啊，杨立环委员，他的认为了，他觉得和中国呢维持一个良好关系是没有问题的，他也持续的肯定这个葫芦外交啊。他说事实上在非洲的有些国家是主动的对中国投怀送抱，因为中国现在在非洲呢不断的帮助一些国家来做这个基础建设啦，做一些金援等等这些工作啊，所以他认为台湾应该要搞清楚现在的这个邦交国他们到底需要些什么东西，那么因此呢这样才可以防止这个所谓的苦台断交的这个效应。那么杨立环委员他特别强调了，就是说台湾还是要和中国维持良好关系，然后继续的双方在外交上面呢不要争个你死我活。肖巡，好的，刚才我们的这个消息说，导播告诉我们说，这个是应该是台湾的外交部的次长柯森耀，另外呢，就谢谢永泰给我们带来台湾方面对这个冈比亚和台湾断交的这个消息的反应。如果您要了解更多的详细的情况的话呢，请您登录美国之音的网站，去看一下我们这个驻台北特约记者张永泰发来的相关的报道。那么谢谢永泰，稍后回来呢，我们去关注一下遭受台风海燕重创的菲律宾的救援工作。不要走开，马上回来。新年将至，美国之音为您准备了2014年礼品挂历，展现美国首都华盛顿的人文与自然景观。索取挂历请发电邮到 chinese@voanews.com， 请在标题中写明索取挂历，并在邮件中写明您的姓名、国家、通讯地址和邮编。由于数量有限，欢迎尽快来函索取，让美国之音的精美挂历伴您度过精彩的一年。欢迎您继续收看美国之音 VOA 卫视新闻。我们接下来来关注菲律宾遭受台风海燕侵袭之后的救援工作。美国军队也前往菲律宾展开了大规模的长期救援行动。美国的这个乔治华盛顿号航空母舰驶进了菲律宾的海岸。此外呢，美国还派出了几艘战舰以及上千名美国军人将前往这个灾区向灾民分发救援物资。接下来呢，我们为您播放这个美国之音驻五角大楼的记者雷露斯发来的报道。每天的灾情都在恶化，比原来想象的更严重。美国军队加大了救援力度，几百名美国海军陆战队员已经进入救灾前沿，还有更多人员即将抵达。五角大楼正在调动人力物力，尽快赶往灾区。五角大楼发言人乔治·利特尔说， Our priority for supplying aid is potable water. 我们的首要救援任务是运送瓶装水、帐篷、卫生用品和药品。由于很多道路遭到破坏，运送救援物资成了一场噩梦。美军官员说需要进行大量空运。空运即将开始，美国国防部长哈格尔下令离开菲律宾最近的航空母舰乔治·华盛顿号前往灾区。乔治华盛顿号载有11艘直升机和医疗设施，每天还可以生产150万公升的淡水。另外两艘两栖作战艇日耳曼号和亚士兰号也载着更多的救援物资赶往菲律宾，他们可以向其他运输工具无法抵达的偏远海滩提供大量救援物资、人员和设备。这两艘两栖作战艇从冲绳美军基地出发，预计将在今后几天里抵达菲律宾海岸。随着每天灾情的恶化，官员们预计在今后几天里将有1000名美军人员抵达灾区。美国之音驻五角大楼记者雷露斯报道。那么现在据悉呢，菲律宾灾后的这个救援工作有可能成为历史上规模最大的一次人道主义的救援行动。菲律宾官方发布的这个台风死亡人数不断的上升，另外呢，还有数十万人也无家可归。那么继续为您介绍国际社会的救援工作，请看美国之音记者赫尔曼从马尼拉的郊区比利亚莫尔空军基地发来的报道。美国海军陆战队飞机和其他美军飞机正在将大批救灾物资运进塔克洛班，那里几十万灾民已经好几天没有食物和干净水了，急需得到帮助。很快由华盛顿号航母率领的一支美国海军舰队也加入了救灾行动。
美国海军陆战队准将肯尼迪曾经在灾区上空视察，他说台风海燕像一次强度如气旋一样的海啸，宽度几乎有100公里。 Every single palm tree has been ripped out of the ground. 所有的棕榈树都被连根拔起，散落在道路上和人们准备盖房子的空地上，满目狼藉，看上去就像地上撒满了火柴棍。 It's just strewn, there are matchsticks all over the ground there.飞机装载的救灾物资从马尼拉起飞，回程时带回灾民。美国国际开发署的迪克豪斯在比利亚莫尔空军基地负责协调地方与军队的行动。他说，现在就预估需要多少架次的设备和基本物资还为时过早。这是个重大问题，我们正动员起来，推动救援努力。皮卡一家31口人好歹搭上了一架美国运输机，从塔克洛班逃了出来。我们能活着来到这里真是万幸，我们会留下来，因为老家什么都没有了。和皮卡一家搭乘同一架飞机的澳大利亚人西吉说，饿极了的灾民抢劫了他们能找到的所有商店。McDonald's, hamburgers.在麦当劳店里，人们都在抢鸡，整盘整盘的鸡。我问，我能要两袋吗？他们说行啊。我拿了两袋回到家，喝了点茶。旅馆里没吃的，没水，没电。星期二一天，就有50吨人道救援物资从这个机场运出。一旦遭到严重损坏的塔克洛班机场恢复全天运转，运输能力将大大提高。菲律宾遭受台风侵袭之后，死亡的人数不断的上升，还有很多人需要救助。美国的总统奥巴马昨天呢，也就是14号，也公开的向遇难者和他们的家属致意。VOA 卫视驻国务院的记者张荣香现在来到了我们的演播室。荣香，请你介绍一下这个奥巴马总统的这个反应啊。好了，肖寻，美国总统奥巴马星期四在白宫举行记者会，说明新的医保法。不过呢，他一开场先提到台风海燕。奥巴马宣布白宫网站成立了特别的台风救援专业，上面详细列出了救援机构的相关资讯。奥巴马也鼓励大家伸出援手。早些时候，美国总统奥巴马和菲律宾总统阿基诺通过电话，奥巴马说美国将继续人道救援努力，帮助菲律宾这个盟友。为了在不幸的遇难者当中呢，还有美国公民，那么奥巴马也向遇难者和家属致意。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美国总统奥巴马怎么说。Over the past few days, 过去这几天，我相信我们都被台风海燕所带来的破坏景象所撼动，生命的脆弱令人心碎。在不幸遇难者当中，有几位是美国公民。我们为菲律宾人民以及全美国的菲律宾裔美国人祝福祷告。他们很着急，也很担心滞留在菲律宾的家人和朋友。上个月，奥巴马总统和克里国务卿相继取消访问菲律宾的计划。当时外界质疑美国所谓战略重心向亚太转移的策略。这次美国立刻派遣军舰、军机、物资以及人力提供了救援，也大大的提升了美国在亚洲的形象。肖寻，好的，荣香。那说到这个军舰，我们刚才看到这个相关的新闻报道说，美国的乔治华盛顿号这个航空母舰已经抵达了菲律宾，而美国的这个国务院也通过驻菲律宾的使领馆为滞留的美国公民提供了相关的援助。国务院呢，对于台风的这个人道救援，我不知道还有没有什么最新的这个说明，请介绍一下。好的，美国国务院呢，除了通过驻马尼拉大使馆，也通过国际开发署帮着疏散美国公民。美国军机已经把一些美国公民送到安全的地点。那么，国务院发言人沙奇说，随着乔治华盛顿军舰抵达菲律宾。乔治华盛顿航母抵达菲律宾，救援的能力也大大的提升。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听听看沙奇怎么说。
The USS George Washington Carrier Strike Group. 乔治华盛顿号航空母舰星期四到达了菲律宾，协助搜索和救援行动，提供医疗和后勤支援，并且运送物资到偏远地区。美国航母舰运载了21架直升机，大幅提高了空中起重运输能力，得以有效运送紧急救援物资。美国国际开发署是台风侵袭24小时之内第一个赶到灾区帮忙的机构。事实上，在台风来临之前，由于预知台风猛烈，有关的部门早就开始准备了。美国官员说，这次的人道救援，美国政府可以说是跨部会密切协调，合作无间。星期一，美国总统奥巴马和菲律宾总统通电话，克里国务卿随后也和菲律宾的外长通话。五角大楼计划把美军驻日本冲绳岛的海军陆战队队员派遣到菲律宾协助救援，因此到这个周末，美国军方救援人数可能达到1000多。小寻。好，谢谢荣香，谢谢荣香给我们带来美国这个政府还有国务院方面呢对这个台风救援的工作做出的反应。那么台风海燕摧毁了这个菲律宾的很多城市之后呢，现在主要的关注焦点呢集中在各个国家的政府军队大规模的这个救援行动，还有主要的人道主义组织上。那么在灾民苦苦的期待实际的救援物资从少到多，最终满足需求之际呢，他们那些住在免遭台风侵袭和相对繁荣城市里的同胞们也正在努力的提供帮助。下面是美国之音记者赫尔曼在奎松市的菲律宾奎松市的报道。政府部门的这个体育馆现在成了一个民间救援机构，不让任何一个灾民无助的行动中心。而在菲律宾中部地区，数十万饥饿而无家可归的灾民担心，等待他们的恰恰就是这种无助状态。缺少救援使许多重灾区的人们越来越愤怒。在体育馆里，志愿者们正紧张地准备各种物资，但没人知道这些东西什么时候能够到达灾民手里。在音乐声中，一位主持人不断为志愿者们加油打气。他们把沙丁鱼罐头、点心、饼干、香肠、果汁、瓶装水和调味料、大米，甚至衣服和拖鞋分装在袋子里。诺拉斯科是一个青年组织的地区协调人，他说志愿者是通过社交媒体很快集结在一起的。他们大部分是大学生、呼叫中心职员、年轻的专业人员、母亲，甚至还有辍学青年。志愿者们装好了数千袋紧急救灾物资，很快摆满了体育馆，但这些东西也只能满足台风幸存者一两天的需求。为了使灾民真正脱困，这类努力即使不至于持续几个月，起码也需要持续几个星期。好，继续是 VOA 卫视新闻关于菲律宾台风救援工作的专题报道。台风将菲律宾的一些城市夷为平地，可是这仅仅是灾难的开始。食物、水严重的短缺，运送救援物资越来越困难。大约有50000人口的纽约市菲律宾裔社区正在行动起来，展开他们的行动。接下来请看美国之音记者菲利普斯发自纽约的报道。相隔数千公里外的另一个国度里，台风海燕灾害的新闻震惊了以菲律宾裔为主的纽约市伍德赛德社区。这里的居民正在尽力帮助台风灾民。隆梅尔·罗萨里奥把他的运输公司变成了衣服、食品和药物的收集中心，然后把物资运送到菲律宾的救援机构。我一定要做些什么，一定要做点贡献。雷切尔·艾文杜拉曾经是菲律宾的一位市政官员，富有救灾经验。他说，菲律宾政府救灾不力让他感到愤怒。我很庆幸一些人幸存了下来，可是他们却因为等不到救援物资、等不到食物和水，死于饥饿，这让我无法接受。我们必须采取行动。过去一个星期，科尔特斯经历了感情上的大起大落。台风过去两天后，他的家人杳无音信。后来他父亲终于打来了电话。我父亲哭了，我也哭了，我们都哭了。
科尔特斯妻子的两名亲戚也不知下落。你毫无线索，因为他们与世隔离，没有人可以进入那里去查看一下。像科尔特斯一样，很多人希望会有好消息传来。不过目前，大洋两岸的人们都在受苦和继续努力救援。美国之音菲利普斯，纽约报道。欢迎您继续收看《美国之音》十一月十五号星期五晚上的 VOA 卫视新闻。接下来又到了我们的中国媒体看世界栏目了。主持人海涛来到节目现场，海涛，欢迎您。你好，小雪。我们现在进行的是这个关于菲律宾灾后救援工作的这样一个专题。对。我知道呢，外界其实对于这个中国在菲律宾的对菲律宾提供援助这一方面非常的关注，因为中国和菲律宾之间一直以来存在这个领海方面的这个矛盾和冲突。中国方面呢起先做出了表示，然后后来又追加了一些这个救援的物资这样方面的反应。那我们不知道这个中国的媒体对于外界如此关注中国对菲律宾的这个援助的状况有什么样的反应？中国媒体有报道很多，那么基本上就是几个点了。第一个点就是一开始中国政府承诺的10万这个美元的援助，还有红十字拿出的10万美元，这20万美元呢，老百姓基本上是表示认同的。通过几个民意调查，比方说，环球时报的民意调查，凤凰卫视的民意调查，就可以看出来，90%的老百姓是主张不要援助菲律宾，即便援助也是非常谨慎的来援助。那么在这个基础上呢，中国就是做出了这样的援助，这和他的外交政策和长期以来的，对老百姓进行的这个外交方面的这个宣传是很有关系的。是的，咱们在前几期的时候，你还专门介绍了一下，就是说这个中国的民调方面这个问题，环球时报民调怎么样？对。那所以这个民调呢，我们暂且把它放到一边，不能当做一个非常科学，就是说能够全部反映的这个中国民众的这样一个看法的意见，你认为呢？是不是能够？从这个我们现在看到的几份民调来看呢，比方说环球时报的民调和凤凰网的民调，那么就是支持不援助菲律宾或者非常谨慎的援助菲律宾的人是占了绝大多数。那么这个民调这种民调能多大愿望多大程度上反映老百姓的真实的想法，那么我们再另外来分析。那么现在主要的问题是中国政府它采用的这种现在的这种一开始很少，但在外界舆论相当强烈的情况下，他又赶紧追加。那是星期四，秦刚宣布的追加1000万人民币的物资了，包括药品啦、食品啦等等。对，关于这个政府和老百姓之间这个态度，现在就觉得很有意思。那就说，到底是政府这个作为行为是反映的是民意呢，还是这个政府在左右这个民众的这样一个意见？在菲律宾这个问题上，由于这个这么一段时间以来中国菲律宾在领土上的争端呢，我相信在这个问题上基本上是反映了老百姓的民意和政府的民意基本上是相结合的。那么政府也不敢走得太远，老百姓呢也没有什么就是说对政府太多的这种压力。但是这次的抨击呢主要是来自海外，但是中国政府我相信还有一些就是对中国政府比较这个友好的一些海外的学者，像郑伟年这样，他们都提出了你不利用这个机会展现大国的风范，展现大国的形象，你就错失了一个非常好的良机。那么中国政府显然是听到了这个呼声啊，他马上追加，就是星期四马上追加1000万美元，但1000万人民币，但是这样也远远落后于其他好多国家。比方说有外界有人说连一个欧洲瑞士的一个大的商店 IKEA 它都不如， IKEA 捐了260万美元，中国政府到现在只是180万美元。还有一个问题，等会儿给大家要介绍一个这个刚刚发生的这个突发新闻，就是谈一下这个环球时报它本身有没有做出这样的社评或者类似这样的。环球时报发表了就是评论文章，也有社评，是今天又发表一篇，就是星期五他又发表一篇社评，就是说应该向菲律宾派出军舰。那么这种情况下，由于有武装，就大家有
冲突的情况下，有争议的情况下，你再派出军舰是非常敏感。嗯，那么这篇射频呢，就假设这么一个立场：如果你菲律宾愿意接受我们军舰，那么好，那么就是我们大家就谈成这个问题；如果你不愿意，是你自己的问题，而不是我们的问题。大家就把责任和批评应该放到菲律宾方面去，说明你菲律宾小气，而不是说明中国方面的小气。嗯，好的，海涛。嗯，刚才我们得到这个最新情况，早一些时候呢，知道中国发布了几项这个改革的这个举措，牵涉到这个劳教制度，还有一胎政策这方面的东西，我给大家先介绍一下。嗯，就是根据那个人民日报发表的这样文章啊，说啊，第一呢，这个全面深化改革的这个决定，第一项是凡是能够由市场形成价格的都要交给市场。嗯，另外一个呢，第二点呢是进一步的破除各种形式的这个行政垄断。第三呢是废除劳教制度，这是非常引人关注的一方面的事情，要健全社区矫正制度。那第四是启动实施一方是独生子女的夫妇可以生二胎政策。我不知道以前这个政策是不是两方都要是这个独生子女才。以前一直没有，就是大家一直在讨论，这压力很大，就是说由于这个两个孩子要养活四个老人，这个压力可能大，所以一直在改。但这次要具体详细内容还没有，这个详细政策还没推出来，嗯，那么还要需要观察，但是肯定要有所松动啊，这个是。但是具体到这个劳教政策，就今年初孟建柱管政法委的孟建柱他已经宣布了，嗯，要今年要废除这个劳教政策。然后三月份两会上，李克强又对外国记者说，在年内要废除，所以大家都拭目以待。可是十八届三中全会开完之后呢，有关劳教政策方面一点都没有，所以大家正在想，怎么一开始孟建柱和温家宝承诺这个劳教制度废除，在年内废除，怎么又没有影子了？你看，从今天新华社发出了这个全面深化改革的决定，可以看出来，大概中共中央呢，在这个问题上，他还没有完全放弃。嗯，另外第五点是说建立城乡统一的建设用地市场，第六是逐步取消学校、科研院所还有医院等单位的行政级别。刚得到更为详细这个情况是，在建立城乡统一的这个建设用地市场，在符合规划和用途管制的前提之下呢，允许农村的集体经营性建设用地出让还有租赁入股，实行和国有土地同等入市，同权同价，缩小征地范围，还有这个规范征地程序，完善对被征地的农民的合理规范、多元保障的这个机制。那么扩大，还有就是扩大国有土地有偿使用范围，减少非公益性用地的划拨，建立兼顾国家、集体、个人土地增值收益分配机制，合理的提高个人的收益，完善土地租赁转让、抵押二级市场。我们知道，前几天三中全会刚开完的时候，大家对于这个公报里边谈到的这个改革具体的这个举措语言不详，感到非常失望。那么他们比较详细推出来了，就是说，但是有一点就是成立了一个全面深化改革委员会啊，就是引起大家关注，就觉得消息说上海市长韩正啊调过来了啊，领导这个主管这方面的部门，对，对不起，嗯，那么接下来我们看到这有一些这个不断现在已经有一些这个具体的这样一个措施出笼了，那你个人呢，对于这种这个之前的这样一个印象，这个方面基本上它反映了，就是说，改革方面的，比方说一些经济领域和民生领域的方面，他们根本没有涉及到政治领域。那么这些顶多是这些行政方面领域，而这所做的，刚才你说的这些呢，就是为了配合李克强的所谓的城镇化，在土地和人口流动方面，来做出一些举措，并没有有很深进一步的在，比方说金融方面。在这个政治改革方面，特别大的行政改革方面，他都没有还没有定出进一步的具体措施。是的，关于经济方面，还会不会有这个市场有什么样的更多的这样预期呢？我们在今后节目里边会请到相关的这个专家来进行解读。海涛，还有一个重要的问题，就是昨天《纽约时报》出来了一篇文章，又爆出这个温家宝前总理温家宝家族的一则相关的这样一个新闻。对，这次呢是把焦点放在了他的女儿温如春的身上。对，我们看那个报道说，温如春呢在自己有一家公司，那么他在公司注册时用的是假名叫常丽丽。对，那么这家公司和这个美国的这个投资银行
摩根大通之间的这种关系上有往来。现在正在这个摩根大通因为这个事情正受到美国当局的调查，这个调查因为这个涉及到是不是海外反腐败法这方面的这个情况，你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纽约时报现在又爆出这么一个，因为他去年他就爆出过关于温家宝详细的，对，涉及到温家宝的母亲、温家宝的妻子、温家宝的弟弟，一大串人嘛。但是没有提到这个温家宝儿子，但是没有提到温家宝的女儿。这次呢是专门针对温家宝的女儿呢，记者又是张达威先生、宝宝sir来写的。那么就是说，可以看出，尽管温家宝已经下台，他不当总理了，不当政治局常委了，但是海外的媒体对温家的这个注意并没有这个因此而减少。起码《纽约时报》没有减少，为什么呢？我相信是因为他这么几年来，他收集了很多的有关方面的材料。如果再不爆出来，就可能这因为新闻，我们都是做新闻的，新闻有的放那儿就搜了。海外对于Barbosa 就是叫什么张大卫他报的之前的这一篇报道，他因为这篇报道得了那个普利策奖，但是呢他这个报道也引发了各种争议，包括在中国有很多的人认为呢这个背后还有一些什么阴谋在里面，阴谋论，但我们没有任何的证据不能这么去说。但这个时候你觉得现在他抛出这么一个东西出来，对于中国的政坛本身有没有什么样的冲击力？我相信大概还会有一些冲击，因为不管怎么说，温家宝他就算下台，他还是代表了一批所谓的这个政改派。温家宝毕竟大家都知道，他提过起码10次的就是政治改革，而这次呢，18大三中全会以来，没有一次就是正式有人，就是政治局常委以上有人就在公开或者私下场合提出政治改革，大家只是笼统的说啊，我们要改革、深化改革、加快改革，改革改什么呢？就是刚才这个全面深化改革提出来这些方面，而这些方面只是一些。比方说经济方面、民生方面的方面，它没有涉及到这金融方面也有一些，但是没有具体宣布啊。它没有涉及到最根本的政治方面的改革，在这方面还没有看出有可能要宣布出来。是的，我想这跟这个中共内部在这方面这个意见还有相当的阻力有关系，包括在经济方面，因为这个既得利益集团利益非常的强大，在经济改革方面也有非常大的妥协。这次这个报告里看出来，这个国有企业在这个其中所占的这个主导地位现在也没有改变。最后再问一下，就是有人说刚才我们谈到这个阴谋论这方面的问题，对，有人说呢这个报道呢实际上是中共的内部的这个权力斗争一派放出风来、让这个外媒通过外媒来发出这样一个消息来打另外一派，你觉得这个说法有没有道理？从国内网民的看，有不少网民是持这种想法，但是从外部的这个西方的新闻界来看，好多新闻界的新闻人员呢，他是秉着一种这个我写新闻、我报新闻的这么一种心态，经过长期的研究、长期的调查来得出一种结论，和你们中国的内斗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的。好，谢谢海涛来到我们的节目啊，为大家介绍啊，从这个菲律宾的救援工作一直到关于前总理温家宝的这样一个家族财富的这样一个。事情，那么请大家稍稍休息一下啊，接下来回来我们继续为大家介绍美国之音的国际新闻。美国大学毕业生找不到工作，该怪谁？你觉得骂的还是有道理？为什么？这个解题见过逻辑这么不通的东西？外国人怎么见？外国人怎么练？现在市场经济，你怎么还抱着这个教条不放呢？欢迎回到焦点对话。罗马就是被面包和马戏掏空的。宝石，你的看法是什么？每周五晚焦点对话，那么接下来为您播报一组新闻。中国当局呢星期五的时候表示将放宽数十年来实行的一胎化的政策，同时呢也将废除备受诟病的劳教制度。官方的新华社说，中共在星期二结束的18届三中全会之后的一份政策文件宣布了这个决定。根据新的计划生育规定，如果夫妇中任何一方是独生子女的话，可以生育两个孩子。中国现行的一胎化的政策限制大多数城镇的居民限制他们仅仅能够生育一胎，允许农村的夫妻第一胎是女儿的这个情况之下生第二胎。中国建立劳教制度不通过法院的这个审判就剥夺民众的自由，当局用这种手段处罚行为较为轻的罪犯以及镇压批评共产党的异议人士。如今呢，地方政府还利用劳教来惩罚因为土地权利和腐败问题对地方的官员提出挑战的平民百姓。
另一方面呢，中共一名高官星期五的时候表示，这个星期结束的十八届三中全会通过的改革方案前所未有。那么在提升市场在经济中作用之后，将发生根本性的改革。中央财经领导小组办公室的副主任杨伟民对官方媒体说，改革进入了攻坚期和深水区。他说，中国正处在跨越中等收入陷阱阶段，下一步的发展面临许多的难题和风险。他说，把市场在资源配置中起基础性作用改为决定性的作用，是这次会议的最大的亮点和重大理论的创新。不过呢，十八届三中全会发表的公报中仅仅包含了改革的基本原则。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中东地区的局势。叙利亚势力最强的库尔德派系宣布呢，他们控制的叙利亚东北部地区实行自治。这项宣布使得叙利亚内战形势进一步的复杂化，并且让邻国土耳其及伊拉克北部的库尔德自治政府面临棘手问题。下面请看美国之音 VOA 卫视新闻记者李奇威尔发自伦敦的报道。最近数周，叙利亚的库尔德民兵在靠近土耳其边界的几座村庄赶走了伊斯兰激进分子。这一胜利促使叙利亚库尔德人主要政治团体民主联盟党宣布自治。民联党领袖萨勒姆·穆斯林本周访问伦敦时说明了库尔德人能够击败伊斯兰主义分子的原因。就像我所谈到的，因为他们最终是为钱而战，他们杀害了大约3000民众。当初他们很强大，但是现在已经没那么强大了。叙利亚的一些反对派团体指责库尔德人同叙利亚政府军相勾结，民主联盟党强烈否认这一指称。伦敦经济学院中东研究中心的罗伯特·洛说，在从库尔德地区撤出政府军的问题上，去年双方曾进行过某些协调，然而双方依然是世代仇敌。也许叙利亚政权一直在争取时间，那里是他们目前希望不去打仗的一个地区。不过我认为叙利亚政权将对库尔德人如今走到宣布全民自治的地步深感不快，因为任何分裂叙利亚领土的企图对于建立在阿拉伯主义基础上的政权绝对都是一条红线。库尔德人在叙利亚取得的战果给土耳其带来了复杂问题。土耳其和叙利亚边界长期以来就漫长难守，土耳其建立边界墙的打算正在遭遇暴力抗议。安卡拉方面试图谈判达成和平协议，结束同库尔德工人党分离主义者长达数十年的战争。库工党是叙利亚的库尔德民联党的紧密盟友。不过伦敦摄政大学的伊布拉希姆·希尔凯吉说，库尔德人自治运动将有可能对土耳其有利。这一运动已经在伊拉克北部出现，并且正在叙利亚逐渐扩大。在这些国家中，无论哪里的库尔德斯坦独立都将有助于确立一个更加和平的解决办法。这种解决办法中长期也可能出现在土耳其。伊拉克北部地区的库尔德人已经享有很大自治，为所有的库尔德人建立的独立国家或许是一个长期以来的梦想。不过伊拉克的库尔德斯坦地区政府将对叙利亚境内的事态发展非常谨慎小心。罗伯特·洛说，已经宣布自治的民主联盟党并不是伊拉克境内的库尔德人的同盟，部分原因在于此举令土耳其感到不快，而土耳其是伊拉克库尔德人非常非常重要的伙伴。不过伊布拉希姆·瑟克西说，从更广泛的意义上来讲，地区发展潮流是走向库尔德独立。独立的形式可能采取联邦制、邦联制等等，但是目前看来还没有什么力量能够挡得住这一趋势，环境的确非常有利。分析人士说，库尔德人的战果使叙利亚内战进一步复杂化，目前叙利亚反对派正在走向分裂并且彼此对立。美国之音 VOA 卫视报道。这里是美国之音，在美国首都华盛顿为您现场直播的
VOA 卫视新闻。刚才呢，我们一直在为您报道中国官方正在宣布十八届三中全会之后发布的一系列的改革具体的措施。那么在第二个小时的节目中呢，我们会有继续的报道和讨论。接下来我们把这个视线转向美国国内政治。美国总统巴拉克奥巴马决定允许美国人把他们被取消的医疗保险再维持一年，从而推迟全面落实奥巴马医保改革法。那在这么之前呢，政府医保网站的故障让很多人无法登记，引发了各界的这个抱怨。有5%的美国人因为新的医保法而失去了他们现有的医保。奥巴马再次对他们表示了歉意。那么保险公司呢，现在或许允许这个客户延续原有的医疗保险。奥巴马总统承认，他的政府在推出医保改革方案的过程中有失手，并且说他需要赢回美国人民的信任。更多详情呢，接下来请看 VOA 卫视新闻的报道。奥巴马星期四在白宫正式宣布医保改革后，前往中西部的俄亥俄州，他保证要让医保项目回到正轨。我要把这件事进行到底，我希望让数百万美国人放心，他们不会因为生病而倾家荡产，他们的孩子生了病可以去看医生，我们不会为这点而道歉的，我们将把它完成。奥巴马还对国会的批评人士发出挑战，需要修补的我们将会修补，但我们将让评价医疗法行之有效。对那些声称反对这部法律而拿不出解决方案的人，我们将顶回他们。早些时候，众议院议长共和党人约翰·贝纳说，美国人民无法信任白宫，不会让奥巴马破坏他所说的世界上最好的医疗服务体系。让我们明确表示，全面保护美国人民的唯一方式是一劳永逸地废除这部法律，除此之外没有别的修补办法。奥巴马政府星期三说，有106,185人按照新的医保法登记加入了新的医疗保险，这比当局最初预计的人数要低得多。奥巴马政府官员正在争取让几百万美国人在明年3月1号的最后期限之前登记加入医保项目。美国之音 VOA 卫视新闻报道。那么除了这个医保政策，奥巴马这个医疗保险这样政策以外呢，另外一个引起美国社会争议的话题就是移民的改革。移民团体呼吁国会呢尽快的行动起来，通过全面的移民改革法。一些活动人士甚至诉诸极端的方式，要求国会尽快的采取行动。不过分析人士认为呢，今年底呢国会通过移民改革法的可能性已经不大了。接下来是 VOA 卫视新闻的记者杨晨的报道。在距离国会大厦只有150米的国家大草坪上，人们可以看到一排白色的帐篷，帐篷上写着为家庭而绝食，争取移民改革与公民身份。来自全美国的移民活动人士在这里绝食，向国会施加压力，要求通过移民改革法。现在帐篷里有7位绝食者，有工作人员，也有医护人员24小时监护。来自加州的银大众是绝食者之一，他本人虽然具有合法身份，但是他说他参加绝食活动是为了帮助那些等待家庭团聚的人。他们在遭受痛苦，因为他们不得不长期家庭分离，比如来自韩国的绿卡持有者要和他们的成年孩子团聚，可能要等待7年以上。记者问他准备绝食几天，林大众说他要坚持到最后。另一位绝食者是18岁的菲律宾移民特瑞恩，他说年轻人应该参与政治改变社会。国会应该就全面移民改革法投票，给年轻人更多的机会参与政治。移民权益团体最近还要在这里举行各种集会，邀请一些支持移民改革的国会议员，包括加州的民主党众议员赵美心等议员都会前来声援他们。目前移民改革是美国国会争执的焦点之一，参议院在今年6月通过移民改革法，为美国的1100万非法移民提供争取公民身份的机会，但是法案在众院搁置。众议院一些共和党人反对这项全面改革法案，认为给非法移民公民身份是一种大赦。众议院议长贝纳表示，他虽然支持移民改革，但是众议院目前没有计划就参议院的版本进行2院协商。分析人士认为，国会今年年底通过移民改革法的可能性非常小。VOA 卫视记者杨晨，国会山报道。VOA 卫视新闻，
美国政府有一个监督各个部门和机构行动的系统，也看管着和政府签约的私营承包商。那么这个机构的目标呢，是遏制腐败，使得政府计划更加高效。请看美国之音记者杰弗里杨的报道。这名男子监管美国卫生与公众服务部超过940亿美元的预算里的每一分钱。他的办公室设在美国卫生与公众服务部大楼内，但最终他是为美国国会和美国人民工作。他就是丹尼尔·莱文森，美国卫生与公众服务部的监察长。他和他的监察同事在美国各个政府部门和机构内搜寻腐败，同时也仔细检查面向公众的项目以及内部项目是如何运作的。丹尼尔·莱文森说，我们审计这些部门得到的资金，通过这些数字，我们调查任何可能存在的不法行为，有可能涉及犯罪的活动。如果有这样的情况，我们将起诉从事该活动的人。第三，我们评估是否可以改善现有方案，并告知更广泛的卫生保健服务人员如何更好地提供这些服务。监察长由总统任命，并向国会报告他们所在部门和机构的活动。他们同时也向各个部长和机构负责人汇报工作，但又不从属于这些部门和机构的管辖。政府监管项目的迈克尔·斯莫伯格说，保持这种独立性是至关重要的。斯莫伯格说，理想的情况下，我们认为监察长和机构负责人之间应该是有一个制衡的关系，不是说他们两个是敌对的，或者是要公开对抗，但是两者之间应该有一个健康的距离。一个明显的例子就是2008年金融危机时，国会成立了解决不良资产救助计划。当时这个计划的监察长尼尔·巴罗夫斯基就公开批评了财政部长盖特纳实施的有利于华尔街而不是公众的项目。尼尔·巴罗夫斯基说，解决不良资产救助计划得到通过，得到足够选票在国会成为法律的唯一原因是财政部和总统承诺，这将是一个不只是帮助大银行，也帮助那些苦苦挣扎的房主的计划。当美国总统奥巴马宣布他的计划时，他说400万人会因此留在自己的房子。事实上，这个计划彻底失败了。解决不良资产救助计划最终给一些房主提供了援助，但巴罗夫斯基说，他未能向国会履行其承诺。他与盖特纳财长的斗争促使他在2011年3月辞职，但是这个职务却保留了下来，并迎来了一位新的监察长。那么，即将在今年底离任的纽约市市长彭博呢，本月的14号荣获了美国华人博物馆为他颁发的终身成就奖，表彰他对纽约市，特别是华人社区所做的贡献。彭博呢表示会继续推动移民法的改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美国之音驻纽约的记者方方发回来的详细报道。彭博市长14号在美国华人博物馆举办的年度传承颁奖晚宴中获得终身成就奖，表彰他对纽约市，特别是华人社区所做出的贡献。中国移民对纽约的发达做出过并仍在做着贡献，这对我们该如何保持领先地位是一个宝贵的提示。美国的边境必须向每一个人开放。我一直在为推动移民法改革而努力，我必须再敦促各位打电话给你们的国会议员，对他们说，我再也忍不了了，我们必须开放边境，这是美国的立国之本，也是美国继续保持昌盛的动力。为彭博市长颁奖的是美国华裔建筑师林徽因的侄女林英和华裔服装设计师王薇薇，他们赞扬在彭博任职的12年中，将纽约建成了最宜居住的城市。纽约市从赤字60亿美元发展成盈余30亿美元。彭博本人也成为少数族裔，特别是华人文化机构的好朋友。纽约是世界上在中国之外拥有最多中国人的城市，在中国出生在美国居住的人中，15%住在纽约。去年一年中，纽约接待的5000多万游客中有近50万是中国游客。彭博说，纽约和中国在商业和文化方面的交流达到了前所未有的高度。
同时获奖的还有贾氏基金会的董事长贾培元、名厨蔡明浩，以及中国嘉德国际拍卖有限公司总裁赵子阳之女王艳南。 VOA 卫视方方纽约报道。 VOA 卫视新闻。现代化的科技还有快节奏的这个生活方式呢，在世界的范围里对过去旧的传统进行了挑战，等于说取代了很多旧的传统。但是在美国的这个东部城市巴尔的摩呢，一个传统在艰难的生存，也许甚至还在成长。那么以前街头商贩用五彩的马车出售水果蔬菜，现在呢在大多数的城市这种马车不见了，大家都是到超市里去购买蔬菜，可是在巴尔的摩却还能够看得到这种马车，今后这种马车可能或许还会更多。巴尔的摩的居民很熟悉这种声音，这是街头小贩叫卖的传统。小贩卖的是装在马车上的水果蔬菜。25岁的阿布杜拉一生大部分时间都在叫卖，每天他做的第一件事是把马车装满本地产的新鲜菜蔬。我卖白菜、豇豆还有羽衣甘蓝。顾客可以让商贩把菜蔬送到台阶上，也可以在听到叫卖声以后到马车边来买。许多常客是老年人，他们不能走到市场，其他人觉得马车很方便。很方便，送菜上门不用出门就买到了。阿拉伯斯这个词儿的来源是19世纪的一个词儿，街头阿拉伯人，主要是指非洲裔美国男子。这些人有马骑，可以使用港口，他们可以做小生意。近年来那种传统不时兴了，有些马厩关闭了，因为他们不符合建筑规定。动物权利活动人士也抱怨说马匹受到的待遇不好。1994年成立了一个保护马匹的组织处理这个问题。保护传统协会的主席阿伦说，近年来历史贸易在复活。过去几年有个马厩关门了，为的是翻新城市，街上的马车从1-2辆增加到8辆，明年我们希望再增加4辆马车。阿布杜拉说，无论如何他都不想放弃自己的工作。只要能走路我会一直走下去，我们会在周围哪儿也不去，这地方已经有100多年了，生意不会搬到别处去。美国人工作时间长，健康的本地农产品的需求在增长，这些因素可能会帮助巴尔的摩的旧式贸易获得重生。新闻永远滚动，获取美国之音新闻，弹指之间，随手可得。美国之音登场 Google Currents， 在 Google Currents 搜索订阅美国之音，获取美国之音多媒体新闻，不管在线离线，既迅速又方便。现在就在您的智能手机或平板电脑下载 Google Currents 应用程序。详情请上美国之音中文网。好，时间过得飞快。那么在第一个小时节目结束之前呢，我们随着白洁去学几句时尚美语，请看 OMG 美语。大家好，欢迎来到 OMG 美语，我是白洁。时尚常用美语有什么？ Fashion sense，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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时尚很有品。Oh, I love her outfit. She has great fashion sense. 我很喜欢她的衣服，她对时尚很有品。Work it, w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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rk it. You better work. 穿出你的范儿来。You look great today. Work it, girl. 你今天真好看。穿出你的范儿来。Do these match? Do these match? Do these match? 这个和这个配不配？ Do these earrings match my shirt? 这副耳环和我的衬衣配不配？ Do these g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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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和这个配不配？ Do these go together? 这几件配吗？ It doesn't go. It doesn't match. It doesn't go. It doesn't match.不配，不搭。No, I don't think they go. 我觉得不搭。No, those don't match at all. 完全不搭。好，请评论告诉我，
Do you have great fashion sense? Bye bye. 好，感谢您收看这个小时的节目。接下来呢，请您不要走开，接着收看我们第二小时的焦点对话节目。祝您晚安。